准备母亲节就给她丈母娘买了一串香鸡哦。爸，今天是母亲节，借我50块钱，我给我妈买礼物。OK， 这50块钱我决定了，不用你还的。你已经穷成这样子了吗？连50你都要借了吗？上街去了。爸爸，你好好说，到底要不要还？不用还，真不要还？真不用还。那你不到屋里去啊？看点脸。那你在哪里吧？有点。哦，妈还要带妈妈到瑞那去。第二个小伙啊。我们可以给他看看。去搞醋，搞醋好吃。弄一个小碗。哇塞，看到我们妹夫了。这家早餐店应该很好吃，很有名。Hello， 来，洋洋，你是喝粥还是豆浆？跟哥哥一样喝豆浆。山群里面，川美兄弟说这家早餐店说好吃，这是一家吗？我们慕名而来，给乐乐带了一点菱角菜。拜拜，慢一点啊！你们俩骑车慢一点啊！走拜拜。啊，我们走吧，快点上车。我们这儿吗？就像创可贴一样，快点。打补丁，到底是干嘛？去2楼换钥匙，去打一个补丁。换钥匙打一个8。我昨天下午发现默默走路一瘸一拐的，他那个跟我说他那个身上长了一个包，我一看哇，红肿了，肿得好大。今天早上赶紧带他到医院来看，医生刚刚看了，说是他痒，然后抓发炎了，要吃一点消炎药。哎，这下我就放心了。刚刚早上真的干什么都没有心情。我们先出来等爸爸，就这样一瘸一拐的。居然还有路之前的。哎，等一下，我现在变成瘸子了，那我乞讨是不是？你乞讨去吧。穷死了，真是。看，妈还退钱了。那不是？你到医院还进钱啊？到医院进钱了，你敢信？哦，是我上一次鱼刺卡了之后交的那个是吧？上次一次卡了交了200块钱，花了104块钱。今天我又给他补了4块钱，他退给了我100块钱。拿过来，这是我的。今天是母亲节，我一会儿带默默走外婆家，回去看一下我的外婆、我的妈妈。我外婆今天到我家来了。今天母亲节送你丈母娘啥呀？我再想一想，应该是我丈母娘送一点啥呀？一会儿我们去看到什么东西，我给她选一点。好，谢谢。母亲节礼物。祝你母亲节快乐！祝你节日快乐！没发音抓发音呢，没事。抓不住。我想买一点荔枝给你们尝一尝，刚上市的。尝一尝。这个是荔枝干的。啊，荔枝干来吃。你看，天天都能吃的。他还给他丈母娘买东西。你那个是来家里给娃妈过节的呢，就家里拿菜的，我们家里炒菜的。叫我跳，我今天不，哎呀，天天绕都不能。不是你讲的，你来拿拿。那个是打击的，那个是那自修的呀。我跟两个搞好这个的。跟两个搞好了，对叫你们个都是要你多妈没脾气啊。多讲，
天使还有哥哥这个的哦，还有那个肉帽子这个的，肉帽不要，真不要。对瑶呀，你俩那你拉着我妈妈对着嘛，对肉帽子是那买呢。给他丈母娘过母亲节，干了就是套菜的，妈就走。你家给他儿媳妇生活乱点。我们是回来拿菜的，那是给我妈过节的呢。就给我妈带了一串香蕉，那个，这个买的都是给我外婆带回去吃。这个是咸菜啊，有来妈妈点名要的咸菜啊。冰箱掏空了。冰箱没收的不？啊，来冰箱都是鸟切来来。这赶紧要吃。是我们是不能的，我们帮助我们把那个风险的。这个是黑虎虾，我3姐带回来的。这哪个不下岗？你这对上来的，对上来没修，说他干了不是修不过上了吗？啊，对上来给他们吃。那肉帽子4下子，一个人2下子啊。我妈不脾气，就脾气。我都不用你这样去，下次时候了啊，不能都是好东西啊。昨天逮着。我要回家给我婆婆过母亲节出来，跑不过来，是那个吧？叫你别翻猪腿红了。你不翻猪腿红。拜拜。哎，我们回来哪是给我妈过母亲节的呢？就是回来拿菜的。现在要回婆婆家，要婆婆中午上了一只鸡，我们回家要给她过母亲节。准备母亲节就给她丈母娘买了一串香蕉。鼓掌鼓掌鼓掌！你给你婆婆买了啥？我不用给我婆婆买点啥，给她一点 money， 给她打牌，她不知道多快活。